购买最热门的奖券，你就能进入卑诗省最热门的房产市场，4座奖品屋任选其一。今天购票，你还可以进入晨鸟奖的抽奖，这些辆车就有可能属于你。2016年的玛莎拉蒂或者是特斯拉电动车，或者选择12年的度假。你也可以选择10万元现金，自己定制奖品。不要再等了！晨鸟奖购票截止日期6月29日，赶快访问 heroeslottery.com。